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今日红龙独家提供便宜》。我想大家都有听过面目上千界故事。但面目咧，为到一本面子有好界教育环境，所以经办屋。最尾咧办到一只合同嘅顺头，面目上哇，佢哋下当安心咧，因为面子做得好来读书咧。冇想到啊，cái面子啊啥讨好咧，cái面目咧档案是攞cái局部机当嘅簿啊剪断咧。呢只故事啊，挑摆读了下，大家想嘅都係。教育環境對成員來講係當重要嘅，不過大家都冇想到做埋嘅名字叫做討好咧。今屆紀錄片咧，讓大家來了解嘅內容咧，嘅主角啊，讓名字有一些些嘅想象，嘅樣片過後，你繞牆度突然，然後嘅樣片地圖嘅主角來到節目地圖，讓大家來分享幾多嘅故事。第一下，你大家來看今屆紀錄片，今年15歲嘅我。德全加油，德全干 ！Fuck shit！ What fuck shit！ 今天穷啊！好开呀！别！啊！红点！左脚不是你的左脚不要下，你刚才是做对的，不要再下来了。可以，你如果边在那里，往前哦，双脚往前跳，来，1、2、3，Go！ 加油！啊！很恐怖的，很恐怖的，对。快点啊！什么感觉？我要抱妈妈！大丈夫です。呀！大丈夫。哎，大丈夫。加油！1、2、3，谢谢林哥，谢谢加成哥，好，谢谢。谢谢你们。虽然有些人没有上去哦，但是想要回馈你们的是，其实你们都很勇敢。然后刚才有请你们想的那个重要目标哦，剩毕业不到10天了哈。6月14号之前，我希望你勇敢的去面对，然后勇敢的去努力。好，我觉得考完会考前的我真的不敢上，考完会考后一定 OK 了。你还有未来还有很多要完成的东西。那我就更有勇气了。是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重点是，我没有去学校时间，我是在念书，我不在混。哦，对，所以那个跟现在不一样。所以你知道你可以的啊，对不对？这个，但是这个是短期的哦，你要知道，你要比较，那就是说，不，我觉得多收集别人的意见，然后找出自己想要的，可能是要去揣一下，真的，对啊。试看看哪一个才是你的，你不要说很不喜欢，那我知道你的意思。好，那就先这样子好不好？我要去准备一下，好。我除了某些数据看起来是有之外，我的努力，我从头到尾就不认为我是可以考上那个学校，但是我就是上了，然后我就是跟人家一起读，然后就发被电，这样，然后我很讨厌听到说你可以考上彰中，代表你有那个实力，但是偏偏最常讲这句话的人就是我的家人，然后他们就会说你可以考上彰中，代表你很好，再不然就是我的朋友，我就觉得我这读的是我嘛，我一定比你们知道啊，所以我读的嘛，所以我考上彰中，我有这个实力，也不用你们讲啊，你们讲一些有建设性的话好不好？啊，我快逃了！在，这里逃。兵哥两枪。哦，来，进了。去，
因为我发现太多12年国教之后最大的问题就是休学。我不知道老师有没有发现到，12年国教最大的问题是休学，不是没有学校念，是休学。上去之后不适应。所以下面那一块要跑掉。哦，这样那跟别人比较。当然不需要车子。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不是教育家啦，但是我觉得有时候看他们跌倒，我还蛮开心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很自然啊，人就一定会跌倒。对啊，这是你看他们跌倒，你就会看见他们爬起来的力量。今天呢，我们请到的 Amazing Kid 是来自彰化的学权哥哥和华君哥哥，他们两个创作的《我的恐龙老师》获得了国教院微电影创作全国第1名哦。这2位呢，就是这支微电影的双导演，欢迎你们。我是权哥，我是蔡华君。那这次微电影是以一位绰号叫做恐龙老师的美术老师为题材，那为什么想要拍这个恐龙老师？因为他就是可以说是陪我最久，也对我影响最大的一个老师。这个声要用吗？不是的，这个景太大了啦。太大了。这个是女主角要进去的景。靠，不行啊，不然你这样整个构图会跑掉。我说我要盖亚左右4个字。3之1之1 ，Action！ 咔，好，下一个镜头。好腰啊！你没有开麦克风啊？到底想什么啊？你没有发现没有声音吗？我这声音太大声了，我是说的明显。说而已。拍谁？我没有开麦。你没有开麦？肾结石啊！我要死！非常穷的摄影团队啊！看来钱都花在这里了，对啊，看来钱都花在这里了。我跟你讲，不行，等下就直接用那个 Make OS， 它有一个那个电动稳定的。我想要拍出很厉害的作品，就算是个素人，对，但是我还是想拍一点不错的东西出来。国中会想比赛，然后去拍，现在不会。我现在迫切需要做点事情，然后如果是可以是我喜欢的事情，那很棒，所以我会想拍片。来哦。来，我们今天早上你决定要煮咩煮？我是讲，若简单就是饭做出来，炒菠菜，炒菜。今天早上要去罗纳国小，虽然有时候遇到不认识的人都有时候会不敢讲话，因为我在面对陌生人或是不熟悉的人，都会比较紧张。他们虽然也是迷惘，但是他们某些的那种对自己的观念，会比一些只会读书的人正确。所以他们有这个优势的时候，他们需要的是一个人带领他们去正确的方向。他们知道自己是什么，但是他们不知道自己要干嘛，要学什么，所以需要有个人去带他们。然后我觉得斌哥跟伟人老师可能就是扮演这个角色。斌哥很好，是他不是把我当就是工作人员那种感觉，他还是很愿意跟我讲一些事情，就是把我算在跟他们一起学习的那一份子里面。其实我比较喜欢这样子，蛮好的。他不会跟你讲长篇大论，他会叫你去想，你这样做对不对？叫你反思，对，我觉得这个蛮重要。现在一大堆人不会反思，他们只会烦恼。就这一年参加了游行嘛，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常常拍照，在2、3天就去拍照，然后1、2个礼拜就会去别的县市，就是好好拍照这样。然后写剧本，然后去参加剧团，看人家怎么导戏，又会觉得说哦，这个好好玩啊，对啊，就会觉得表演还是影像这类工作，真的是我很喜欢的。
学习本来就是这样子啊。当你不知道做什么的时候，你就多看、多听、多学。你要为了这个东西拿去付出你的时间与努力嘛，然后越走越踏实之后，你才会知道你自己要什么，方向才会出来。可是后来是回来了啦，对，还是心里面怕怕的，对，因为就算是个走得慢的学生，我也不想慢变太多，我个人还是有就一块心结在那边。你在自己一个人的时候，多少还是会，就是有点孤独的感觉，我不知道，真的有这种感觉，因为大家都在往前走，然后你在走你自己的路。定3年之后的目标。具体目标的话，我会定就是一个，譬如说一个学校嘛，会想要上北艺啊，然后拍电影这样。哲学加油，哲学！好，3、2、1，又在这里闹了！快！啊！好，了解你今日嘅纪录片《戒烟15歲戒癌》。大家樂分享你今日裏邊，開始樂分享嘅係影片的主角秦厚圈，還有厚圈嘅阿妹，然後突然好聽聽欣賞，聽的係你嘅兒童青少年嘅主題欣賞彩排戲。歡迎大家今天來到這邊哈，剛才那部紀錄片。哇，我是看了很多遍了，對不對？婷婷老師也看了很多遍，對不對？因為自己剪的。對，學璇，距離上次看這個影片很久了嗎？哦，一小段時間。一小段時間，對不對？剛才在影片裡面，我們有看到學璇最後其實是充滿着決心，然後穿着這個張忠的 T 恤，然後我們就要回到學校去上學。但是在裡面你有講到，就是說哇，好像自己已經重新回到彰中，可是呢，還是會有點擔心，因為別人都一直在前進，也擔心自己會跟不上。可是後來，你又決定轉學了，所以現在是就讀台北康寧的影視專科，對不對？沒錯。為什麼？應該是說，那個時候我沒有準備好要回到彰中去，是因為爸爸就已經幫我辦好了復學，然後我就硬着頭皮上了，就是回到學校去。但是回到學校之後，發現好像那個環境好像真的不適合我，就是跟一開始進去一樣的，覺得自己好像還蠻會讀書的，但是馬上不用到第一次考試就已經覺得考不好，對，覺得考不好，好像在那裡感覺上狂被電的感覺，對，一直被電，還是一直被電，所以就覺得很挫折，對，覺得很挫折，所以就會覺得說，是不是應該有更適合我的地方？對，這樣子，所以你就決定要轉學了。對，所以你看到聽學璇剛剛那樣講，其實是爸爸幫他復學，那他其實很驚訝，他就覺得說，既然爸爸幫我復學了，那我就覺得，我就乾脆就回學校去，我要當成一個彰中人的樣子，大家眼中的彰中人，對不對？可是當然後來覺得自己沒有辦法，所以就自己又決定要轉學了。那個時候其實聽說還請了婷婷老師居中做調解。其實爸爸不太希望他轉學，但是好像又拗不過他。然後他又覺得說，可能我講了他比較會聽，所以就希望我能夠幫這個忙。對。但是我覺得我很為難，是因為我拍完這1年之後，我覺得他其實在裡面看到了很多自己，認識自己的過程。對，所以其實我最後是沒有幫爸爸去說服他的。對。對，所以我覺得這件事情應該是留給學璇自己去做對決定這樣。我們在影片裡面有看到那個婷婷老師坐在中間，然後爸爸在這邊，然後學璇在這邊，然後這邊可以感覺到那個氣勢有一點高這樣，然後爸爸這邊就好像裝得很優雅這樣子。我說裝的，對，然後婷婷在中間就非常的尷尬，想說爸爸你怎麼想？會有這種居中調解的感覺。但是因為婷婷老師也是這部片的導演，對，所以你看你又是導演。然後你又要居中調解，其實你的角色對你來說是很混淆的。其實那時候我覺得是很掙扎，
对，那我觉得在里面很辛苦的部分是，我们都知道躲在镜头后面，我们是可以比较客观的，我们可以很理性的去跟他做对话。但是我在这件事情里面，我又是曾经是导师的身份，所以有时候我会有一点点激动，有点像妈妈一样，就会觉得想要多念他几句。对，但是你又退到镜头后面，你就觉得说我好像在干扰他的一些想法。我就在那个角色里面，其实是很为难的。对，但是像婷婷老师曾经说过一句话，我自己觉得很感动。他是说，其实有时候好像是借由拍了这个纪录片，然后去当一个称职的班导的那种感觉，对吗？对，所以其实我觉得无论如何，其实那都是当时一个很不容易的过程。因为婷婷老师是学权的班导，当然跟学权也都算很熟悉，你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，那国中3年，你觉得学权是一个怎么样的孩子？其实他在还没有进国中之前，我就耳闻他了。我听到的就是那种很聪明，但是很没有办法，就是专心做一件事，或者说他就是很难搞。所以我其实有一点心理准备，觉得哦好，那我就接招看看。但我觉得他很妙，是因为他其实在开学之前，应该算是开学那段时间，他自己主动，因为我们就是会在我们都有一个班级的社群，然后他就会自己跟我讲说，哎，老师，我是陈学权，然后我国小不太乖哦，然后我曾经国小做什么什么事情，对，然后我就会觉得这个同学很可爱，因为他跟我刚开始的印象可能会觉得，哎，这个可能是一个怎么样的孩子，我觉得其实是有落差的。我觉得他是一个需要懂他的人。对，我是知道说，因为学权那个时候，如果说遇到学权自己觉得好像不是很满意的时候，他就会很勇敢的表达自己的意见，然后会去冲撞。但是好像遇到婷婷老师的时候，又觉得好像很能沟通，又很能顺服的感觉。我们先问一下妈妈好了，妈妈，你知道他在学校是这样吗？他有可能会去挑战权威，或者是会去冲撞这样子？其实他有回来的时候有是讲，我就会跟他讲说，你不能跟其他同学一样吗？就是你就是乖乖的。我很讨厌听到这句话。你做了这些，你说了这些话，那最后还不是又要麻烦婷婷老师再去帮你收拾吗？我们会觉得说他会挑战老师的权威，然后婷婷老师又说他国中的时候其实算是功课很好，妈妈她好像不用花太大的力气，她从国中。他就很顺利考上彰中了。是啊，跟别人相比了。因为他说他对学业很在意，但实际上其实我从小从来不会因为你读书考试考不好而责骂过他。对，我觉得那个就是你自己可以应付的事情，所以我也没有太多再去琢磨啊，或是要求，或者是再去查看什么的。对，可是学群你喜欢读书吗？那个时候觉得。读书给我很多的成就感，所以你看哦，学员他国中表现算很好，然后他也觉得读书让他是很有成就感的来源。但是他到了彰中之后，受到了很多的挫折。你觉得其实读书让你很迷惘，对不对？迷惘，因为矛盾嘛，就是同时它是你的成就感，但是同时你好像又没那么喜欢，然后读的也是半逼迫。半不想要，这是在后来的时候。所以你有发现吗？就是孩子们他读得很好的时候，当然是没有问题，但是他遇到挫折的时候，他就开始觉得煎熬了、痛苦了。对，你在诊间有遇到很多像他这样迷惘的孩子吗？是在诊间，我觉得尤其是现在社会越来越多。我刚听到妈妈说一句话很有，就是学员特别讲，就是你就不能跟其他的孩子一样吗？不能跟其他同学一样吗？我觉得现在的社会是一个。很多的孩子其实很努力，就是在轨道上面，就跟其他人一样，你就是按部就班，高中、大学，然后将来有好的工作。尤其是我觉得像妈妈，或者是也许现在的家长的这个年纪，我们成长的那个年代就是这样的社会啊，你只要努力，你就会看到一个好的结果。所以我觉得现在有些孩子也是这么样努力的，在他的轨道上面是往前的。那我觉得看到学权的状况是完全另外一个不同，我觉得是一个很聪明、很勇敢。然后有自己的声音愿意去说出来，然后会想要去一个更好的地方。这也是刚刚学权说的话，我印象很深刻。但是当一个人就好像不小心离开了轨道，当一个人开始变得跟其他人都不一样的时候，其实这我觉得不会只是看到表面上的勇敢，或是冲撞，或是有人说啊，那你就不要上学啊，你就走你自己的路啊，好像都说起来很简单。但其实我现在在诊间真的看到的，在轨道上的孩子有他们的辛苦跟挣扎。其实真的离开了轨道，好像你说你就是不去学校很单纯，
没有我觉得他们其实也同样面临着很多不同的迷惘跟困惑。对，我觉得我自己也是，我觉得我可能是勉强在轨道内的孩子，我只是没有掉出来而已。念国小的时候，反正就一定要念国中，念国中的时候就是你一定要去考高中，然后一定要去考大学。考大学的时候，念大学的时候在想是不是一定要念研究所这样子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好像是不知道是家人对你的期待，还是这个社会对你的一个期待，还是我们这整个社会的主流价值给第一志愿的这样的一个光环。可是学君，你那个时候，你还是选了第一志愿彰中啊，对不对？是啊，就是他们那个时候，好像身边的人都会希望我到那个地方去，几乎没有希望我到可能比较在2线一些的高中这样子。那我自己是觉得说，我拿着那个分数，我到哪里都一样。然后后来，爸爸就开出了条件，你上了你去彰中念书，我买电脑给你。是，太好了，那我就直接填上去，傻就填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电脑是一个很好的吸引力，没有错。但是我们必须承认，有时候在一个内在的潜在因子，好像也觉得上这个第一志愿好像也不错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爸爸当然对你有很多的期待。好，我觉得这就是好像社会的主流价值带给我们在做判断的时候，很容易就做的一个决定。但你到了彰中之后，跟你想的不一样。对，就是我本来以为彰中是一个，它会有各种不仅止于升学的管道让你去做学习，但后来进去里面之后才发现，它还有里面的氛围就会去照着传统的路线去念书升学这样子，那跟我的想象不一样。但矛盾的是，我原本也是想说，我应该也是来这个地方读书，我也想要考哪一间大学啊，怎么样之类的。然后这样子的矛盾之下，会让我在这个地方非常的痛苦，找不到自己的定位，无所适从。因为他会觉得我是不是要顺从主流价值讲的，反正我就跟一般人好好的念书。可是他又觉得在彰中跟我想的不一样，然后他也觉得可能东西也变难了、变深了，或是变广的。也许，我觉得学群其实经历了那一段，我觉得有时候不管是妈妈也好，或者是像我们其实真的很难真的去理解。那我知道学群他其实也下意识的保护自己，不要去再回忆2年前的那一段过程。不过今天你来到节目里面，对，也很乐意的跟我们分享那个时候到底学拳它有多么的煎熬，多么的辛苦。所以 Andy 強下來學樂團，改良是到底幾個講述到困難係乜嘅？一开始是对自己满意的，新生训练的那晚，我认真的写下对自己的期许：考大学、拍电影。在选班长的时候，我举了手，我想做点事。一开始都还是很好的，除了觉得功课太多，第一次段考，完全不知道该读什么就考试了。整个夏天我非常不舒服。第2次段考后去打球，觉得好冷，冷到抖，从心里到身体都在抖。去上课的时间越来越少，玩手机的时间越来越多，心越来越烦躁。家里的网络被关，慢慢的不回家了，对一切感到不安。暴怒，咆哮，整个人不断燥热。妈打我，我抓着妈妈的手，狠狠地抓着，因为那似乎是我仅能抓得住的东西了。爸报警，警察来了，哭着睡着，梦到一个乐园。是妈妈把我带到一个乐园，然后我们走失了。在里面，时间是倒反着前进。在里面，我逃到某个地方，然后我又逃了出来。我们刚才看到的是学拳那时候2年前的感受，它里面讲到就是说他抓住妈妈的手，因为那好像是他仅能抓住的东西。然后他做梦到乐园，应该是开心的，可是他在里面又走失了，对，然后他逃了出来。我们可以感觉到他内心那种压抑的、渴望的、不安，或是焦虑，或是挣扎这样子。妈妈，你怎么看这件事情？其实他就是进入彰中之后，其实他的状况就是一直都是像他的不安、紧张，还有暴躁。
那一段时间里，其实我们真的是不谅解，就觉得不就是眼睛睁开，背起书包上学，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吗？因为我们以前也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读书过来的。到底上学有什么难的？难在哪里？是对，但是他的状况一直就是，后来就渐渐的，就是不去学校，很多的状况，身体开始出现状况，这里不舒服，那里不舒服，然后甚至连门也都就关起来了。所以那时候你跟学权在这个关系很紧绷的时候，你们甚至有可能会有一些肢体上面的扭打或冲突。有，因为已经到了一种关系到一个紧绷，因为完全的不解，然后他也那时候也说不出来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，所以我们之间有很多的争吵啊、怒吼啊，然后到最后就是就是他如果他讲，他就一直躲在网络世界里面，然后我们也在外面就是一直急敲门，然后他就躲起来，在这种状况下我追你跑，最后就是有一些肢体上的冲突。然后那个冲突里面，就爸爸报警，然后警察就来了。对，那个过程是家庭的整个很大的风暴这样子。对，所以医师你怎么看这样的一个状况？其实对我们身为就是儿童青少年的心智科医师来讲，拒学真的很难。就是每一个来到我们面前，常常都家里面跟学校都已经经过了非常非常多的努力跟挣扎，然后光是孩子能够来到诊间都很不容易。是，因为就是光要出门，就是上学嘛，就出门就这么简单一件事情都做不到。一旦学生没有办法稳定的去学校，很多人都会开始焦虑起来，开始去找问题，而且孩子自己有可能出现了一些情绪的状况。可能很多亲子之间的冲突变得越来越大，甚至开始有些大家担心所谓网络成瘾之类的各式各样的问题的时候，就有可能就会被带来医院，我们所谓的儿童心智科的诊间。也许我们会做的是诊断，有些孩子可能真的在这样状况底下，其实是有一些焦虑症、忧郁症，或是其他各式各样的精神疾病的困扰。而且我觉得最难的一件事情是，甚至大家不能理解你发生什么事，我们要怎么称呼这件事情，甚至都不晓得。所以我觉得，对，现在好像我们可以理解 ，OK， 叫做拒学。对，所以我们这边讲到，其实就像是你拒绝上学，所以我们说是拒学，但是拒学跟逃学不太一样，因为我们以前都会说你逃学，你不上课，但是后来我们是拒学。老师，医师这中间还是有区别的。对，因为其实拒学这个现象可以用很简单的方式说，它就是一个结果嘛，就是你没有去学校，对，然后你不晓得怎么了，所以它背后原因有各式各样的可能。所以一般人听到拒学、不去上学，很容易脑中联想到的都是逃学。对。但如果我说用一个比较像是光谱的方式来讲，我觉得逃学的那一端是很主动的，你就是逃跑，所以你就像是学生，他是主动的离开学校，所以他可能是因为真的学校没有任何的吸引他的东西，可能外面的世界更多更广。所以像这样逃学的孩子，可能往往会衍生出一些像是其他的混入帮派啊，有些犯法的行为啊、援交等等，就大家会想象所谓学坏了的学生，是这种比较像逃学。可是其实现在我觉得对学生、对家长、对老师来讲，其实更困扰也更被忽视的问题是拒学的问题。所以拒学相对来讲没有那么主动，我觉得拒学的孩子更多时候是。他其实是心中有抗拒，可是他也不是完全的要逃开学校，对，所以会卡在一个位置，就是我真的要去学校吗？我真的想去学校吗？我真的回得去学校吗？而且我真的是不想去吗？还是我没有办法去？对，就会有在很多那个挣扎，其实那个程度甚至是比我们想象的逃学来得更大，而且也更不被大人们所理解。对，所以听起来感觉上我们会觉得其实不是那个问题的本身，比较像是孩子。家庭这个社会的这样的一个关系的这个问题所呈现出来的一个表现，对，感觉像是这样，所以这背后的问题其实是错综复杂的。所以就像医师讲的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去找医师了，对不对？或者是我们会找其他的心理辅导，或者是一开始最基础的，我们一定是先进入到学校的辅导系统，对。辅导系统很重要哦，超级重要。对，所以我们以前念书的时候都会有辅导室啊。对，所以其实你那时候到彰中大概
1个半月的时候，就是辅导室就介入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就会跟辅导老师有一些互动。对，即便现在还是跟辅导老师很好，回彰化还是会找老师吃饭。对，对，所以那时候觉得老师给你的帮助是很大的。很大。哦，那时候，常常没有去学校，然后，除非那一天我跟老师有约时间，那我就会去学校。是。然后就等那一节课来到，然后就到辅导室去，然后就可以我想说什么就可以说什么。哎，很棒哎。感觉上那个时候，至少辅导老师是他的一块浮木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在事前我们其实有访问学拳的辅导老师，对，那辅导老师也有帮我们分析了一下，到底为什么学拳他拒学的原因。那当然也经过了学拳事前的同意，所以我们在节目里面今天就跟大家分享，到底为什么那时候辅导老师觉得他为什么不愿意去学校念书。那我就来帮你念给大家听。所以学拳的辅导老师是这样说的，他说：1跟家人的拉扯，学拳要有第一志愿学生的样子。然后呢，这个学拳不想成为爸妈要求的样子，尤其爸爸当时对学拳的掌控欲是很强的。第2点，老师说学习的挫折，也就是说学拳的自我期许是很高的，但是当中有太多来自于各个国中的第1名，都在同一个班级竞争太激烈了，所以就给学拳很大的挫折，使得学拳等于是身心完全无法稳定的读书。这是辅导老师说的，你觉得老师说的这2点是吗？是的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感觉起来是这样，没错啊。然后我很开心，就是我跟老师讲的那一大堆，基本上可以说是粘在一起的那些话，他有办法理出来我真实的想法。对，那我还蛮开心的，因为在那个时候，其实我那个状态应该是连自己说什么都不太清楚，这样。我只记得，我有一个地方可以让我好好的愤怒了，对，可以好好的在那里发泄了，对，可以到那个地方。所以你看他可能其他课都不想上，但他一直期待那一节课可以去辅导室这样子的感觉。因为我觉得学拳刚刚讲这个就超重要的，因为我们是在事情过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好像回头，当时那些复杂的状况可以被拍成纪录片，然后可以自己录口白，然后可以辅导老师写下一些原因。我们当然可以说客观的分析有很多的原因，有外在的原因，学校怎么样啊，学习啊，人际关系啊，老师的问题，或者是家里面的爸爸妈妈对待，或者是家里面网络成瘾，或者是回到个人的问题，好像可以一层一层一直去抽丝剥茧去看那个原因是什么。所以我觉得那个找原因这件事情蛮重要的，可是它不能是在拒学的过程发生的时候最重要的事情，因为如果每个人都在找原因，就很像在找那个凶手是谁的感觉，就是到底谁出错了，谁要为这件事情负责任。那个状况到最后就没有办法像学拳刚才说的，那个对话的状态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我想这也是因为经过了一段时间，辅导老师他其实经过了观察，然后了解所整理出来的2个原因，我们勉强的帮他给综合归纳起来。对，就像刚刚医师讲的，因为我们遇到问题的时候，就会一直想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？我们好像急着要去找凶手，是你吗？还是妈妈？还是因为哪里环节出了问题？那我们找到问题之后，我们能够解决吗？我们也不一定能够解决。当然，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是，他那个时候陷在泥沼里面，至少那段时间我们要怎么样把他从泥沼中先拔出来，我们才有机会去想办法前进也好，想想看我们可以怎么做也好。其实那段时间里面，我自己也想了很多。就虽然我们都是按部就班，国中、国小、高中、大学这样走，那人生那么长，何不就缓一缓，就当个休息站，就休息一下吧。对，那时候我就建议他说，也许我们该停下来，好好想一想，我们接下来的路要怎么走。是，对，我觉得保住这孩子比什么对我来讲更重要，这样子。对啊，那时候像医生讲的那件。就是刚刚说我们找理由，其实我觉得在中间里面，我自己事后在想，我觉得最大就是应该是说有陪伴的力量，有个人懂他，我觉得这个比什么还要更重要，这样子。对，所以你看，听妈妈讲，其实妈妈她的转折是很大的。妈妈先经历了一个她自己也自我内在强力的拉扯的一个过程，然后妈妈最后决定说好。
不如我们休学吧。所以爸爸妈妈也不断的在学习成长，不断的面对自己的状况。所以妈妈，你后来是去上了课，对吗？是啊，我觉得我不能要求别人来改变，我只能自己改变开始。我才发现，原来我是他的加害者，他不是我的麻烦制造者。对，然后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觉得有些改变，我觉得要重新看待他，而不是要他做我理想中我想要的样子。我重新认识他原本应该有的样子。对，那这个就是我们关系开始改变的开始。是，因为很多时候做父母的都会觉得孩子好像是自己意志的延伸，对不对？医师你怎么看妈妈她后来去上课这件事情？是我自己作为精神科医师哈，作为儿童心智科医师，我都觉得我在做的事情其实跟妈妈刚才说的那个转变是很像的。一开始大家都忙着在解决问题，就好像要急着把孩子推回学校。可是后来会发现，其实最重要的事情不是那个。妈妈刚刚讲一句话，我好感动，就是最重要其实就是保住这个孩子，然后就是可以陪着他、理解他。所以我后来觉得找医生，也许我们会做诊断，也许我们会开药治疗，但其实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，有没有可能去改变大家本来彼此互动的模式？有没有可能打开一个空间，去听到本来没有被听到的声音？我觉得这个非常非常重要。对，所以当妈妈决定说好，学学你可以休学了，你跟妈妈关系就变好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这么说。对，有时候好像，一开始都还蛮紧绷的，然后，我几乎都在房间里面，因为我觉得只要一出来就会遇到，所有的问题都会压到我身上，我就躲在房间里。当然心情没有变得更好，因为躲在房间里对我来说其实也是蛮痛苦的一件事情。但是好像，离开了学校之后，没有一个理由可以让我继续逃避，就我们已经没有逃避的理由了。本来以为我是在逃避学校，但发现其实我是在逃避生活嘛，逃避你自己。对，逃避可能是逃避我自己，然后就觉得我没有理由再逃避自己了，没有办法找到理由了。对，那我就势必得走出房间，然后看到的就是爸爸妈妈嘛，那就很自然而然的就必须得去修正关系。对，是，所以我觉得，对，走出房间其实就是往前跨的一大步，对不对？哈，其实最近有一个就是报道者的有一系列的报道，他说其实越是高学业成就的孩子，其实他的情绪困难以及他心里的痛苦其实是成正比的。以台大为例的话，现在每16个孩子里面就有1个他会造访到他们学校的这个辅导室，他们需要咨商，所以其实这个比例听起来是蛮高的。所以其实我们一直在讨论这件事情。我知道婷婷老师从小学到大，也应该没有第2名，对不对？就是我们现在大家口中的这个学霸，有没有？所以你看，我们常常讲就是说，这是家人对我的期许，社会对我的期许，是主流价值要我去做的这件事情。好，我达到了，对，但我自己对我自己呢？所以你达到了，你不一定快乐，你还是第1名，可是你不快乐。我觉得可能跟我家庭有关系，因为我爸妈也是老师。然后我觉得我印象最深的，其实我那时候会想要拍这部片，其实会想要去面对那个我很想逃避的那个自己。那其实我觉得爸妈是老师，那当然其实你就第一个会被检视的就是你的学业成绩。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社会的，就是大家都会这样觉得，就会觉得说我们不能丢脸。对，也不是说为了自己想要第1名，就是我就是要争气啊，我就是要对，因为爸爸妈妈的身份是这样，所以其实应该算是说自己还蛮幸运的，就是说其实自己只要在课业当中就是有一般的表现，其实都可以考到第1名。对，然后就会变成是好像非得做到，然后我也不会觉得特别高兴，就好像你没有做到，反而会好像不应该这样子。对，所以就从小到大，然后包括进职场，对。但是我觉得我会变成是一只老鼠在那边跑那个滚轮，对，就是大家期待我一直跑，一直跑，一直跑，所以我觉得我人生是没有误差的，对，就是
要什么时间点达到什么，我都可以做到。但是我到最后进到校园里面，其实我非常的不舒服，是因为我就是不喜欢这样的环境。但是我现在变成是一个我要逼大家做这件事情的人，所以我觉得会让我爆炸的点，是因为我又成为了我以前最讨厌的那个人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我非常的不开心，是在我进到职场里面，所以我其实那时候是非常爆炸的，就很像学权的状况，就是那种我很不想去上学，可是你当了老师这个角色，你不可能把自己关在房间里面，所以我觉得我很焦虑、很痛苦，然后很不知所措，所以我能够非常理解他那个时候的状态。然后我是那种没有办法躲起来的人，对，所以其实我也很想要借由这部片去看到说，虽然我已经过了那年纪，但是我那个时候的伤有没有被走出来？对，所以你看，即便到了婷婷老师现在这状况，还是不断的在自我探索。对，其实这中间还是不断的在找答案，或者是还是觉得是迷惘的。我知道婷婷老师曾经分享，就是她的爸爸其实那时候也期待你念医学院，对不对？对。台湾嘛，台湾，大家都要孩子念医学院。我突然好想跑走。你念医学院也是爸爸的期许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看吧。对不对？我才说我想跑走啊，你要这样吗？所以你就当了医生。对啊。我知道医生他有一个小秘密，不知道学权知道吗？就他那时候就想说，好啊，你要我填医学院是不是？好啊，我就填啊，因为我有色弱，反正呢有色弱就不能当医生，嘿嘿，是这样吧？没错。结果你怎么又当了医生？这个没办法问，我要问学校。对，我觉得对我来讲，那是一个，我跟婷婷老师会比较像，我们都是在轨道上长大的。对，我们不能说自己是孩子了，我们长大变成大人了。可是其实，在长大的过程当中，在轨道上，其实心里面还是很多，迷惘也好，或是那种弱的想要叛逆的部分。就像刚才说到那个，如果我今天色弱被刷掉，那就不是我的错喽，就会有这种弱的叛逆。但其实真的长大过程当中，即使是在轨道上，还是很辛苦哎。刚才妈妈说到你之前会跟学权说啊，你怎么就不能跟其他人一样？我要很遗憾的说，跟其他人一样也不见得比较好啊。所以我觉得我要来当一下辅导老师好了。我想跟医师说，我觉得医师这一定是上天的安排，对，因为让你即便色弱还是当了医生，走了这条路，所以你现在才可以协助这么多的儿童青少年，所以蔡医师其实也是有一个这样的迷惘的过程。妈妈，你今天有比较释怀吗？我们全部人都很迷惘哎，我们这样的一个自我探索，在座的大家都没有一个终点哎，都是一直的不断在往前。好，我们必须讲，其实学权很不容易走到这一步。请问一下，妈妈跟婷婷，你们下次怎么样看待现在的学权？我觉得学权他让我感觉他就是真的是长大了，对，就跟我觉得他可以重新就是追寻自己的目标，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最重要的。对人生而言，这就是一直我希望他能找到他自己想要，这是我衷心希望的，长出他自己的样子。其实妈妈要讲这2句话，其实很不容易。其实妈妈也是另外一个学权，她也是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，对不对？那婷婷老师怎么看你以前带过3年的孩子？就像妈妈讲的，就是要找到一个有热情的东西，他才能够坚持下去，然后也能够找到自己的责任感，然后为自己负责，这样子。好棒哦，学权！你听完之后呢，你自己看你那个时候是一个拒学的少年，现在还是少年啦，怎么样看现在的自己？我会觉得，反而那个可能也是我会长成现在这样子很重要的一个部分。是。那纵使常常在朋友间会被拿来开玩笑啊，比他们小了1届吧，或者是什么之类的。但是老实讲，在我心里我很骄傲。我妈那时候叫我休学，然后我就休学，然后就转到台北念书，然后念我想念的东西。我觉得挺好。是。对啊，那我也很开心听到老师跟妈妈对我的肯定，这样子。未来呢？短期之内对于未来想象的规划有没有？有啊，还是一样想考大学、拍电影。是，对啊，想要像婷婷老师一样从事影像教育，对吗？对，是有这么想。对，太棒了。
我觉得至少现阶段知道自己想要做什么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就非常的重要了。蛮幸运的，因为好多人都会看到我有目标，然后他们都会很彷徨说：“陈轩轩，我没有目标，怎么办？”他有时候他们迷惘的时候，反而会来找到我。然后我就会跟他们说，没关系啦，就是至少你还在学校，你还有一件事情知道是等着你去做的。是，我觉得学权用他自己的方式去找到他自己想做的事情，找到他自己的出路，这件事情是非常令人觉得很棒也很激赏的一个事情。对，对，因为我想我们的每个人的生命总是会找到出路的，就像婷婷老师或者是蔡医师，对。然后就像妈妈说的，我觉得孩子这条路如果说我们走不通，然后我觉得我们等一下，缓一下，或是我们转个弯再走别的路。对，今天非常谢谢学权妈妈，还有导演，还有蔡医师来到节目里读了大家分享这么棒的一个故事跟分享。节目嘅最尾，我係用蔡醫師的書《空橋上的少年》嘅兩期尾嚟祝福學權，也祝福所有窮人度嘅唔啲人用辦涵蓋所有嘅成員。用啲唔我係銀行，係喺啲年代嘅素材，也係根本就係第一台劇，是沒有中東年代嘅素材。就算你一太強，轉來嘅世界，各位咩唔會係簡單嘅一個素材咧。